你好，欢迎收看1月7号大花莲地方新闻，我是卢宇慧。花莲县各乡镇市居城村里长座谈会今天率先在日水乡登场，除了乡公所，各村也提出了包括路灯不亮、道路及排水沟改善等意见，和县府各相关局处首长面对面来沟通，总共有58件提案。主持会议的民政处长王金虎表示，县政府会分门别类协助解决，或者是中央来提报计划来改善。率先由瑞士乡起跑的花莲县各乡镇市基层村里长座谈会由县政府民政处长主持，除了主角各村村长、乡长陈金光以及各科室主管也都列席参加。第20案，广东四街65号至81-3号的民宅前，请求更换 LED 路灯。不论是路灯不亮、道路不平或者排水沟不通等问题，分座两侧的各村村长与县府各局处主管人员当面提出，直接面对面沟通说明。剩下200米，目前是剩下200米的那个还没有被量到。对，就差还差200米没有铺嘛。对，那个有我们会看过，这个我们会今年来处理。因为它是那个好像是过于偏好乡道，那偏好乡道那个剩下道路好像不会堵住。这条路是编号乡道吗？那我们回去再看看今年的经费。除了乡公所之外，有各村村长零零总总提出共58件的提案，资料排序不整，大伙儿还得费一番功夫来翻找。民政处长王金虎也特别提点公所的作业，成为了会议中的小插曲。是有经过考试吗？有经过考试再进来的吗？有经过考试再进来再整理，再做资料整理这样的预算。这样可以吗？你要疏导一下。县政府村里长座谈会瑞士乡场次，花了近1个小时的时间，将58件提案全数讨论完毕后，会议主持人民政处长王金虎除了肯定公所建设科长李兴义充分掌握各村建议提案进度与概况，就各村村长所关注的案件，王金虎表示，逐一调查厘清，分门别类后，县府也将协助解决，或者向中央提报争取改善，尽快建设一个安全便捷的生活环境。记者石玉兰瑞穗采访报道。